女王大人。鬼叫干什么？你真的是贵人多忘事哎！你是不是忘记送给我姑妈女儿的儿子的小女儿生日礼物了？来来来，你姑妈的女儿的小女儿小儿子什么什么女儿什么什么什么东西？姑妈女儿的儿子的小女儿生日。你姑妈女儿的小儿子的小女儿。姑妈女儿的儿子的小女儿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哦。嗯。跟我屁事啊？啊？这关系扯太远了吧？我是你一辈子的主持搭档，我姑妈女儿的儿子的小女儿过生日，哎，送她礼物不算过分吧？哎呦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担心，不要烦恼，反正呢，先前双十一的时候我帮你团购买好礼物了，啊，你只要把钱 Line Pay 啊，或是看你用什么方式汇给我就好。你帮我团购了呀？你帮我买，你帮我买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在这里，尿布。对。尿布花4000多块，对，20包。对，一时半刻也用不了这么多吧？你一下买那么多干什么？哎，用不了可以给我们恩宇啊，恩宇2岁，尿布用的可凶的哎，5包给我姑妈女儿的儿子的小女儿，剩下的15包就给我们恩宇喽。说，露出马脚了。哪里？啊啊！嘴巴说要送亲戚。结果把我当提款机啊！你团购我买单，对啊，对吧？是吧？团购就很便宜嘛。嗯。而且我认识的所有长辈朋友里面，你的手头最松啊。我手头松，我裤头才松呢。今天我们邀请到了4位跟八小雨一样丧心病狂啊，不是买东西买到发狂，爱团购爱到不行的朋友。嗯。来看他们对团购这件事情有多热爱。有多疯狂、yeah ？欢迎他们出场。第一位，阿松。哎呦，哇！大家好。欢迎黄小柔。哇，美美。欢迎1510燕军。哇，哎呦，看来好久没看到燕军，结果闹出人命来了。闹出人命很久了，6个多月了呢。漂亮，恭喜恭喜。那也因为她怀孕，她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去聊，看你每天可以刷东西嘛。可以可以。你也不能到处跑啊，对吧？她自己就卖得很好呀、啊，超强的、欸。不要可以不要跟这女孩子这样讲话，什么自己卖得很好，自己卖得很好。因为我有加入他们的社团，这很我在里面花好多钱。哎，不要说是你，老板娘自己也花好多钱。太厉害了！好，今天的来宾的每一位，个个的都爱团购啊，都是爱到不行的人啊。到底团购有什么样的魔力？就是爱团购，就是爱团购， yeah， 全民疯团购的3大原因。第一个，省时免逛街，下单超方便。当了妈妈之后，我觉得是完全超有感的，因为你真的不太可能就是又带着婴儿，光是出门找停车位，然后下推车，然后抱他，然后可能他又要比如说，然后再背个妈妈包，对，那太累了。对，那你是不是你比如说你想去试个衣服，那小孩怎么进试衣间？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哦，真的。那重点是呢，他进去把你的门打开。对对，小孩今天上厕所，他都上好了，他就要自己出去。真的真的真的。搞得我每次压力好大，你知道我后来都严正直他说，我还没有出开门之前，请你不要动门。对，搞得我。那你把它放在一楼机务处，你又不放心。所以你知道，其实基本上他们睡觉才有我们自己的时间，对，才能够真正的仔细。你去看想要买什么，基本上对，所以所有的买购物的团购高峰期都在晚上10点以后。哦，因为你知道吗？那时候呢，妈妈熬的不是夜，熬的是自由。没错，那个时候老婆追着我，常常很多团购的直播都在10点开始，对，包括我。我也是，那我自己也忙完了嘛。嗯，那这时候其他，比如说我的粉丝的妈妈们，也才有空看直播。对，所以真的是，对，还是要跟着作息走啊。嗯，我跟你讲，我本人呢，先在这边讲好，我本人真的不爱团购。以前，你爱逛街吗？我是被强迫，我是喜欢逛街的。哦，我是被强迫。谁呀？谁强迫？谁逼你？疫情嘛。疫情逼着我，因为我没办法出去，我就觉得我快疯了，然后我就不知道我全身不对劲，然后我的医生就跟我讲不对劲，打开你的手机，所以是医生建议你这么做的。然后我因为我以前对团购非常排斥，因为我觉得就很像老鼠会。哎呦，
有大家举算老鼠会吗？像吧，因为全部都挤在一个，你又不用，你又不用缴会费，对啊，他也没要求你要多少业绩啊。没有，可是我们脑波弱，你讲个，哎，这件真的不错，哎，我跟你讲这件谁穿过耶？然后那个韩剧那谁，就是这个谁穿过？有人在推销了。然后每一张图都是美图，然后一出来，一开始我就很骗人，这滑滑滑。哎，是真的还蛮好看的。哎呦，免运呢？哎，真的还蛮不错的，价钱，哇塞，买二送一，然后又免运，然后又再跟我送什么？对，你知道吗？我前几天光那个双十一，我的妈呀！对啊，我买了快十几万。什么？瑞哥知道吗？我刚才小小声的，真的，我就买了快十几万。你是买什么品项啊？当然什么都买啊，你可以买保养品，因为保养品你买一罐，他就送很多旅行组，让我整个失心疯，整个掉进去的最大的。压断的最后一根稻草，稻草，你知道有很多很棒的牌子是你买不到，你可以直接用团购，他帮你去排队，然后买回来给你。名牌吗？代购，然后它也是团购的一种哦。然后像什么服饰还是香水还是化妆品都可以 ，everything。像我这一次新梅姐的生日礼物，我就是请人家去帮我从日本代购回来。你知道我买的时候是他去帮我抢回来，我记得我买差不多。比如一万块，它现在已经飙快三倍了，它是线香壶，很像，然后做的很像古董。你这是熏香用的吗？熏香你就线香把它放进去，盖起来，跟着线香，然后它就会从龙的嘴巴吐出烟来。哎呦，你们都知道这个？我不晓得。从龙的嘴巴吐，从龙的嘴巴吐烟，你觉得看起来很好看？我也可以从我嘴巴吐一些烟给你看。你不是龙啊，你那是二手烟。然后他们现在跨界合作，一个东西出来都是限量100、200最多几个这样抢光，这也要透过团购才能买得到。他们去排队，而且他们只能限量拿到3个或4个，然后你就要在那边等哦。他就是先跟你讲说，哎，我大概12点我就要开始开放名额喽，12点马上下一。看手速就对了，逼一声的时间都没有，就是这样的原因是按结团，那就是秒卖啊。对，你已经先打好加一了，就是我现在说要卖，一分钟之内就结案，没有一分钟，没有是1秒钟以内，一秒钟以内会这样子是，其实真的是不到一分钟就结束，对，就结束了。哦，就跟抢我们的江辉二姐的票一样，对，差不多一样。我的天哪，哇，我真的曾经去看过我的直播组的朋友，我还很不屑，然后是会有卖多少？哎，我们现在开始抢购，然后你看到抢，然后你来不及看。来不及，然后结束之后，高雄王卖出了34,564组，34,564组，你说的是真的？真的，我说的是真的，板妹是这样子啊，他是这样子啊，以柔的也常常就是秒。我们做节目那么辛苦干什么？以柔有时候卖那种就是住宿，什么亲子住宿券，那个那个我也觉得超恐怖的，那个很扯，那也是一分钟的，他也是他一喊，然后就啪卖完了，卖多少？一句话都还没讲完，那个不能讲。哪有不能讲的？真的不能讲啦！但是就是他的那个没有，那是跟饭店，他那个都好，真的很优惠。可以，我们没有秘密的。私下跟你讲，私下来跟你讲。真的耶，你一开卖，然后就真的也就没了，然后你抢到，他帮你抢。而且我跟你讲，你觉得最舒压的是什么？人家真的是从日本的地址。寄来给你的，然后上面都是日本字，然后帮你包的超好的，哎呦，然后你打开之后，你就想说，我以前在那边排队在排什么？马上就有人帮你服务，省时免逛街，这感觉大家都知道了啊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本来就不能逛。是啊，来第二条，第二条优惠超级多，好康抢不完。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你有买过那种薄盐青鱼吧？嗯，对，你去那个全差超市或者是家乐差超市，嗯，那一条有时候卖85嘛，90，然后他跟你讲说挪威来的这样，可以啊，价钱不错啊，价钱不错啊，然后我就加了我们家附近的一个很简单的团购网，一片65。啊，差20块哦，差20-30块，我就先买个2-3片吃吃看好不好吃嘛，吃看看，对，大小重量不一样嘛，来了重量是一样的，然后呢，我放到气炸锅，因为东西简单，它好用的就是你用气炸锅就可以把它炸起来，嗯，那个肉是新鲜，你本身里面是会水水的嘛，它青鱼哦，然后不会非常咸，重点是大片，我就觉得不错啊，我就加了，你们知道我最近啊一口气买10片，是因为它价格降到什么程度吗？变成一片多少？43块，我刚刚才给你们企划看那个网页，一片43，我加10，因为连我妈都说要买一尾哎。对啊，一片就一尾。你要不要也加入那个社团叫"真好买"？真的。然后还有，他是内
储物。这好直白哦。对，我住市里的。直接就是真好买、啊，住哪里就是哪里真好买，而且真的都很便宜。他刚刚给我看好多商品，你就用你的曾国城的曾啊，对啊，真好买，真好买啊，真的耶！哇，我加，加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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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呢？这个团让我感到非常非常开心的还有什么？前一阵子中秋节吗？我喜欢吃虾子，我一样去全叉超市买那种一盒的大的白虾，大白虾一盒都大概185，但多重了250公克。我永远记得一盒250公克，你可以从165、185买到225、250都有。然后呢，这个团呢就出现，真的有在买哎，真的有在买啊。然后这个团就出现了，哎，那个价钱，哎，189。差不了多少嘛，对不对？我就想说，那不然我来看一下重量，多4块嘞。对，我重量看一下，不是300公克，不是500公克，700公克啊 ，Lucky 啊，对，啊，斤多哎，对，我想700公克一样，先买一盒试水温，然后回家一退，你知道，我妈就拿出来给我们烤，它会不会是冰的重量？对，我本来想说有可能对不对？我来之后，我妈拿去那个厨房一退冰，她说：“哎、欸，你这黑啊，我亲眼的啊，都一喂。”然后我一拿出来一整盒满满的虾子。哇！我们家以前我菜三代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菜三代。家里有磅秤是很正常的事，马上拿来就真的放上去，直接称650而已。他退冰只退了一点点，他包冰率很低耶、欸，包冰率超低的、欸。然后呢，我就跟我妈说，那先烤两尾，我们来吃吃看，吃的时候好吃。后来我妈家冰箱打开，随时都有3盒。到底怎么能那么便宜啊？好康抢不完，所以我现在迷上了，我几乎每天都在划他们，真好买。你什么时候开一个真好买啊？而且有时候他十包，我都内湖真乱买了嘛，十包是一个便宜的价钱，到了30包，它又是一个更便宜价，一个门槛，对，更就揪团，你知道，他其实有时候给你优惠价，就是要你自己再去揪别人，对，就是自己变成是，比如说，哎，你一个人买有限嘛，对，兜了40包，对，然后一方面其实还有很多的冷冻团，它其实是要满额才有免运，嗯，所以你自己可能买不到，比如说3000块，这个3000块的冻品可能放在我家冰箱冰一下，那我们大家一起买有3000了、欸，真的像下线呢、欸，是哦，有一点，他往下找，直销，直销，他本来他就找了8个人，兜了50包，我跟你讲，整栋大楼大家都活络起来了，对，我跟你讲，是主要是方便又寄到你家，没有，的确十一住行娱乐什么都有，都有，我忍不住要再补一个，上次阿松哥揪我一个、啊、那个啤酒的。哦，对，有一点点折损，有一点点凹，有的是凹罐，有的是集齐，譬如说6个月后到期或3个月后到期，都是什么德国、比利时的精酿啤酒，然后就选了大概几十罐吧，送到家，那个单价都是半价以下的。对，我还买过一瓶10块，一口气叫了6大箱。对，美国的啤酒啊，精酿的，你是叫来泡澡的吧？洗头啊，刷牙，煮水，清洁。那这个每天都最给小孩泡奶，比可乐还便宜，是，真的好便宜，一瓶10块，喝可乐喝啤酒比喝水还要便宜，真的。我去过欧洲、英国的都知道。对啊。哇，好吸引人哦！是不是？你看，来下一条，第三条，分享超真实，选物不踩雷。这是什么叫分享超真实？什么意思？因为其实现在团购主都是对需要真实的分享，然后实际把东西拆开来拍照，或者像我以直播为主，那就是开箱的人，开箱的人、啊。开箱，但是你自己去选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你东西拆了，你就算买回去才能拆啊。对，只要拆给你看。本来就这样啊，不然。啊、所以现在我们用给你看啊，选物分享超真实，是因为现在团购其实它算是真的很普及，所以非常多人在做开箱，然后其实包含如果像我们专门在做团购的，都会一定要以真实分享，所以好坏都讲吗？会讲啊，像我会分析，比如说这个家电、没有，一定会讲，隐恶扬善吧，会分析啦，会分析说这个东西适不适合你，对，而且我们是艺人。所以我们的脸就是一个商标，对，就是一个商标，就是 Face ID， 大家真的会相信我。你把那个 credit 做起来。对，所以我们不能就是讲一些不太 OK 的事，或者他买回去觉得怎么跟你讲差很多。而且像151他常卖一些吃的、啊，然后他拍照他吃东西的样子太好看了，他每次。他只要卖什么吃的，我就会跟，很疗愈。可是我们他那个拍照，你的脑波太弱了，你自己去跟跟看。没有，你看他吃东西的样子真的很好看。而且除了这个之外，我是真的很爱吃，所以我选的就是我爱吃的东西。对啊，然后有一次这个东西是超真实，是怎样？有一次我是那个粉刺夹。
其实它也不是真的粉刺夹，我也有买，对，那很好用吧？那是它的开团始祖，对对对对，一直在卖的。哎、欸，你真的是我们的忠实粉丝，我有买，对，然后什么化妆刷我也买，对对对 对，物件我也买，可以啦。那个什么茶我也买，对，但是我跟你讲，那个夹子原本不是粉刺夹，它是一般的夹子，而且一开始其实是我妈拔猪毛的那个夹子，然后我来拔粉刺，因为我的粉刺很粗很大这样子，但没想到有一天就是出国的时候把它弄丢了，所以我就是一直找那个粉刺夹，找夹子啊，找可以把我的粉刺拔出来的，都一直找不到哦。然后有一次我去澎湖玩，那它也只是一个老街，然后一个摊子，它是卖那种指甲刀啊，还有那种什么按摩的那个拔眉毛，对，然后很老旧那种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我就余光看到，哎，有夹子，然后我还问老板说，哎，你那个夹子是可以把粉刺拔出来的吗？他可能。我被我问傻，因为没有人会问这个问题。因为他想说粉刺离他很久了，对，没有夹。不是，是没有人拿刺啊，没有粉刺啊，想要来夹。没有人会想说要拿那个来拔粉刺这样子。然后他说啊，薄地气跨嘛呀呢。然后因为你知道我已经很久很久没有拔好好拔粉刺了，那个一拔然后。那个发光的金黄的那个一根这样子，很臭，很有一两公尺，说哇，看到了，然后我就把它买回去，我在那个民宿啊拔了一个多小时，哇，好贵，然后拍成一个影片，对对对，然后我就很真实的拍那个影片，那个一拍不得了，我原本只是跟老板说，哎，我买个五支，然后去卖卖看，结果没有想到。我那个随便一个影片就大概第一次就300多支，那是我就是比较经典的第一个商品。绿大杯现在换房子了吧？我不晓得，但我真的是给他阿贝都已经开玛莎拉蒂了，先知很多很多。你那个阿贝这一辈子没有想过自己跟粉丝有关系。他那个夹子这么的有用，分享必须真实啊，因为你刚刚讲的重点，因为我们是意见领袖，嗯，你的 credit 很重要，很重要、啊，你的名字叫出来，大家是耳熟能详的，你选的东西，那基本上你今天敢说他好或不好，你得有凭有据才行，对，对吧？嗯，第二个环节，嗯，好来哦，比扯铃还扯，团购时发生的超扯事，团购竟然有这么扯的事，来来。这边我先来，我先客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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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活生生，血淋淋，上个礼拜，哦，这个 new 有怒哦，有怒火、哦，他就是卖衣服，因为我很喜欢买衣服，很喜欢买潮牌。嗯、你没有买过，怎么会上那儿买的？以前有买过吧？我有买过，买过、啊。然后呢，我因为我这个人就是买久我就很客气嘛，我又怕忘事，我刚好那一次他就传了一个简讯说，哎、欸。那个谁谁谁，你少补了一个毛毛，那毛毛大概6000多，之前都是他直接寄给我，然后我就货到付款，然后因为那几天我刚好要出门，我就说，哎，那不然这样子，你先把你的账号给我汇给你好了。你还没拿到东西，把钱都给我弄过去了。哎、啊，狼就不见了啊。嗯，可是你们之前这么多往来的关系，对，然后他怎么这么他就锁我啦？啊，他是一个团购组。团购组，我被他踢出去，然后锁我。他不怕你去跟别人讲、啊？不是，我要跟谁讲？全部里面的人我都不认识啊。对啊。然后我就被踢走了之后，我还很生气，我还想说要跑去，就是要去报警什么。什么截图都没办法了。我有问啊，我有问警察，他说这个没有啦，这没办法，你这样子截图你找不到人。他说这个大概每天上千件，都有人这样子。上千件。是不是就这样子？就是开始就是摸鼻子就认了。我就不认了、啊，找不到人啊。所以要小心，优惠、真实、省钱什么、啊？所以你还是要找正向对面有有品牌的，有口碑的、哦、品牌哦。对啊，我们的脸在这，跑不掉，跑不掉。这些团购组，台湾两大最大的团购组、啊，对啊，是两位最大的，真的、哦，目前网络最大的，做的还可以的，还可以。哇，你们做这么低调，可以的，都没跟我分享啊。两个天后啊，他们现在接通告，只是看自己有没有时间。真的，今天我上刚好有空，今天刚好来聊，那我来看到汪大有柯以柔，我还想说，哇塞，以柔怎么可能会来？还有一张奖哎，我做每天都直播。哇，我没想到现在会能这么好，我替你高兴。哎呦，想喝点什么没有？团购客服好难做，奇怪要求让人气炸。我觉得大家动不动就会说要去消机会，找消保官申诉。对，我找他申诉，然后什么这个就是商品设计不良。不是有人呢骂那个厂商，你那微波炉，哎，微波炉不能够放猫咪，你别跟我讲啊。
哇，我没想到现在会人这么好，我替你高兴。哎呦，我们其实都当自己的妹妹，想喝点什么没有？想喝点什么？没有坐今天，这个椅子是坐得不舒服。我们沙发有没有舒服一点？我每天都在舒服。这坐的山腰。有床，好不好？我的床拿进来。哎，不，等我一下。因为刚刚这个你不是要团购尿布吗？你分我一杯羹。哎，也要。你不用啦，那会有人送你的。那不用太多，想太多。搞了半天是两个妈做模在这边。我跟你讲，现在只要演艺圈要做团，比如说哦，我现在哎，我觉得团购好好做，我也想要做团购。哦，你去看一下，先拜码头，看一下这两个，先看一下李怡他们两个，你先看一下他们两个网络的社团哦，他们就是码头就对了，码头、啊、一方之霸，搞不好您的面有机会的话也可以上一下，啊、看看这两位需不需要。哦，面哦，他们有真的假的？哎，其实你找我们两个是蛮有道理的，因为我们其实都做美食节目，所以我们两个都卖吃的，对，而且他们吃东西都好看。哦，卖吃的，社团真的，我很怕你这样的话，不会就搬到杜拜啦？哇，以后来录影，我搬到松江飞机了，坐直升机来，我搬到松江路明天中路去拜拜了，我去杜拜。其实说真的，我们在最难的，我觉得是做客服啊。嗯，那其实有时候我们在介绍商品，很真实的介绍自己实际使用，大家买回去其实都没有问题。我一次遇到一个是我很多很多年前团购那个离子夹，嗯，那因为我自己本身使用离子夹整理头发，大概有超过20年的经验，嗯，所以我其实算蛮会用。那就把头发搞直嘛，那个对嘛，就夹直而已，有什么难？就一根梳子，就这样。那我们那次遇到客户就是，他买回去他烫伤了他自己的脸。然后他就要跟我们，就是要跟厂商索赔这个医疗，因为他是很夸张，是他这边他说他皮都掉了，但重点是其实他非常的烫，这是真的，也是确实要小心。那你一定一旦碰到，你一定是马上弹开的，怎么可能还让他贴住我们的脸，直到那个皮掉下来？那当然，其实像这种客诉，我们一定第一是先关心粉丝嘛，就是状况还好，有没有去医院，然后状态怎么样？狂，但这其实就会牵扯到像比如说医疗啊，或是他就，我觉得大家动不动就会说要去消基会。嗯、哦，对对对对，其实这种就是很麻烦，找消保官申诉，对，我找申诉，然后什么，这个就是商品设计不良。不是有人呢骂那个厂商，你那微波炉，哎，微波炉不能够放猫咪，你别跟我讲啊。放猫咪啦！哎，我的狗刚洗完澡，你没有说不能放烘干机啊？烘干机人啊，真的，真的耶！我的妈，把猫放在里面，然后说怪人家就告人家呀、啊。因为他说只因为你没有告诉我不能，所以其实这个练多少都遇到很多，这个算是我让我印象很深刻啊，因为这其实牵扯到像他要医疗赔偿，对，然后他有医美的，因为也不是只有退货而已，其实如果只是商品纯粹比如说不合用想要直接退货，这都还 OK， 对，非常好。最重要的就是你在客服你要跟他亲切的就是回答问题这样子，但是有一些问题真的太艰深了，真的很难，好不好？来找一题我听听看，来，我们有卖那个一串的葡萄干，它变成一串的葡萄干，对，那通常我们就是会讲有带梗的是吧，有带梗，它就是一串，对， OK OK， 但是葡萄干这样子哦，风干的。那通常我们都是会写有几克，对。可是那个客人就问说，请问大概有几颗？怎么办？对，不好意思，怎么办？眼睛姐，不好意思，为什么会笑这么开心啊？我觉得很扯，因为他会觉得你知道几颗有 N 雷，比如说多少量？你卖猪肉丝，请问里面有几条？哦，真的都有人这样问，会。还有遇到就是像我自己介绍那个马桶清洁球，他说可以用多久，我说要看你冲水的频率，频率也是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每个人家里的人数用的，有些人频尿嘛，对，是冲水频率啊，对，本来就是啊。所以我也有卖过那个就是海苔松，他也说大概可以吃几次，他看你多爱吃啊，对啊，你多吃大口就好，几碗饭，对。陈哥，那这样你还要开针乱买吗？算了吧，我觉得真的乱买麻烦，到时候我要回答一些很奇妙的问题。我们今天呢，刚刚经完了这两个环节，接下来这个最后环节跟大家最直接的关系。哎，来，真心不骗超喜番团购好物估价大会，欢迎第一位阿松同学。我们今天的特别的真心不骗超喜番这个单元呢、啊，这个环节。让每一个团购组轮流站在这边主持，是，你们都会带一样的，你们觉得特别值得推荐的。哦，完了以后，来喽，
他买了多少钱只有他知道。然后我们五个人是一个 team。是，他介绍完之后我们用五次的机会把这个价钱说出来。如果说对了，嗯，制作单位说的，嗯，他会把买下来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。观众朋友，了解吧？因为经过你们介绍的东西，一定是又好用又便宜嘛，当然，真实分享。来，先介绍第一样，是是是，来给大家先看一下，这个是近期我个人认为灰熊的合影啦，江江，很普通的，是啊，从厨房拿来，跟各位介绍一下。这个东西呢，妈妈都有，这我们都有，家里都有啊。是，但是问题是，你们家的东西在夹的时候好用吗？好用。这个东西叫做真好夹，万用夹，什么都能夹，保证纸滑不掉的万能夹。怎么可能？来来来来来，我打开新夸件哈。来，一般这种夹子，夹碗、夹盘子是不是很正常？对啊，没什么困难。电锅拿出来，对啊，电锅很烫的时候嘛，盘子大的、小的、厚的。甚至你要夹两个、三个一起夹都没有问题。来，那夹小碗的时候，重点来喽。很多人夹小碗是不是就滑掉？会翻。可是它因为有了这个防滑条，给你们看一下哈，把它卡进去。哎，它有个不同的卡位。哎，不会动。那我觉得更有吸引人哦。是，那更厉害的地方在于这个。来来来，各位，马克杯有握把，你怎么夹？杯子怎么夹啊？是不是？不会，只要有我们这个防滑万能夹，我来讲 ，Yeah, Kitty。它基本上呢，你只要卡在这个防滑条上面，它就是不会掉，就是不会掉。防滑条中间是有做空隙，它可以改变形状。对对对，所以这个万能夹，你们可以夹夹看。在这边呢，趁陈哥一边夹一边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单价应该不高吧？这个东西非常好用，什么都能夹，保证防滑，碗盘、马克杯，通通都能夹。它的原价是多少嘞？来，雄青啊，兰克啊，看一下，200元。你们猜我的团购组呢，用多少的优惠卖给我？我们政府五块就算答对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原价200元。我们要有策略，谁砍价砍得最准？我懂我懂我懂。这样好，我觉得玩家有会玩。他们有经验放在后面。对，我建议是我们建议都从我们家过来。好来，不是我的意思，就是你那边来。好，我都让他们收尾。对对对，好。那你们呢？在下面的是决定谁来收尾。好，你收尾好了，我好紧张。他收尾，那从八一过来，从我这边，我们家绕过去来。好，从我这边。因为我以刚刚阿松哥分享的经验，我觉得都是以半价开始，所以我们就先砍一半，一百，一百啊，来一百，低一点，还有低，加油，加油，下一个，50，低一点，还有低，现场体验团购好物，吹风机也能这样玩，小心吹，不小心就会把你吹到垦丁。我吹出油来，连我都吹到哎！哇，睫毛，睫毛！50，低一点。那我肯定是在砍半25啊！哦，高一点。高一点，有逻辑了。25了，50到25，25到50，误差5块钱，40好了。低一点，我就你刚才30的，25到40，25到，哎，他刚讲25到40，哎，25到40，应该砍砍应该砍三十。那我觉得应该会不会35？哦，正确。正确哎，那我发现我最近留了长发，然后呢，你知道长发最麻烦的一件事是什么吗？吹头发，很热。Right， 我跟你讲，吹头发真的会逼我想要把头发剪掉。然后我找遍各大品牌，所有反正我都试过了，买到我先生生气，他说你到底有 P 开头的、D 开头的，你都有过。开头的，我除了呢风量要大之外。一定要轻，如果就啊手会酸，真的，他一定要轻，而且他各个角度都要吹得大，就
就比如说他收、他收纳，你哪个角度、你想怎么弄，哎、他都可以调整的。好酷哦！然后呢，他要清理，像有些人要清理那些对后面的灰，对，他就这样子对。清完之后，我跟你讲，小心吹，不小心就把你吹到垦丁。风力有风量这么大，真的啦！我试给你看，我那时候这么强，我那时候团购的时候，我在买的时候，我还想说，你吹我，吹我，吹我，我吹你。而且它这个还有什么什么负离子啊？这个我就不再多说，只是它上面还有负离子，还有几段风速，还有三段。哎，好像很强哎，好高级的那种打浪的声音哦。是不是调整的？哇，你看它直接吹到头皮，你看。你要看，你要。你看我，你看我，没有，你这样这样，连我都吹到哎、欸，要这样，一个 lady， 哇，哇，哇，睫毛，睫毛，哎，风力很强哎，对对，连我这边都吹到了，风力很强，你这是在自由落体的时候吧？而且重点是，你可以啊，你吹的这是最强的，这是最强的，真的有风。然后呢，有的时候吹很大，对不对？我先把它关掉，怕大家听到。有时候吹很大，那吹出来的时候，它的风太热，对，会让你的头皮烫。它这个温度刚好，而且呢，我这个头发不夸张，五分钟内就吹干了。而且它其实有敷很多头，就是不是有扁头的、尖头的很多头，我没有带来啦。这一支、很好收纳，这样对啊，而且我买的时候效果很棒，嗯，对，我买到的时候我就想，哇塞，我真买到宝了，然后我还跟我看两位王母娘娘有兴趣了，然后我还跟我经纪人讲说，你一定要买，我跟你讲，真的会帮你吹走，真的很轻吗？超轻，炸轻。哦怎么轻？炸轻比我们普通的对，然后又好收纳，对，又好收纳。然后重点是，快给两位娘娘。我懂这个，这个要有态度。嗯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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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轻不轻？好轻哦，超轻，蛮顺手的。哎，真的很小哎，很方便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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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哎，真的疯婆子啊！不好意思，我看不到原价多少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原价6980，6980。对对对。哎，我还是刚刚那个策略吗？一样，就你收尾。对对对，我就不收尾，刚刚不错。这个也做的。这个有没有正负值？要多少？正负两百。正负两百，400块之内。对对对。来回200，正负200，6980，你先猜。我一样先猜吗？好好，我觉得大概4500。已经折扣很多，4500，再低一点，啊，低呀，再低一点，4500再低呀，再低，4500再低呀，嗯，1800，太低了，太便宜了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再，我猜2900，正确，哇，这么好笑。揭晓啊！眼镜为凭，真的2900啊！价钱就是2900，真的，便宜，太便宜耶！真的很好用，拿到你真的会受不了啦！怎么可以差这么多？对啊，哎，比五折还低耶！6980是7000块，所以你说团购是不是很豪华？4500已经客气了，3500对啊，对折，它比对折还低，对啊，4折左右。因为团购就是要让你买到回家会舒服的那一种，四折。那你看到恢复原价，你心情就超好。不然这个刚刚你们两个猜，你们觉得大概多少？
我猜不出来，我觉得三千多，我也觉得，因为是一个好入手，妈妈会好入手，因为你其实你再上去，你可能会想要选比较有品牌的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，那我觉得大概落在四千多，那因为你通常我们不会开四千嘛，其实你要开一定会开3880或3990，那个是有一个基数概念，你会觉得它是三千多，它不是四千块，对对对对对，这是消费模式，对，厉害，聪明，两千九，所以它两千九是因为你觉得它没超过三千块，对，就买了比较没有负担呐。漂亮，介绍的非常的好，太好了。Yeah. 哎呦，林彦君，对，竟然还看得到他的头哦，你就知道。不行了，你就知道我们电箱电多高了啊、哦！辛苦你们了。来、哎，这个东西给他一句话，我们准备开箱来。就是我吃过最好吃的，没有第二，第二不知道在哪。哎呦，刚才看了两个用的，现在要吃了。耶、yeah. ！吃什么？吃什么？烧烤海苔。我跟你说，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。你说太浮夸吧，三个月都不会轮替耶？怎么可能？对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其实轮掉这个东西有可以成立吗？讲轮掉，大家都听得懂吗？轮替呀，轮替呀，轮就是轮掉了。那你要跟上啊，轮掉轮替呀。你要跟上啊，我跟上，你要跟上，我尽量跟上。韩国的烤海苔，对，因为其实韩国烤海苔非常的有名，但是他们呢都是那种现烤，有没有？大概放个两三天，那个就轮替了。就论掉了，论掉，论掉。台湾人真的是，如果你要试，你就只能去那边。我们这样可以打试吃一包吗？直接马上试吃。耶，我要吃，我跟你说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它真的就是有。我要买，吃到的时候跟你反应一样，我要买。团购好物太神奇，激发陈哥神创意。如果我今天累了，我在候机室，我就从这里。什么？跟救生艇一样，好好玩哦！这个里面应该也是个。我们要可以把试吃一包吗？直接马上试吃，因为我要吃，我跟你说，它真的就是有那种现烤的味道。我们两个一包，我们两个，我没有吃过现烤海苔。现烤海苔，我看怎么可能？它吃起来就是有一个碳烤。现烤海苔的味道是什么意思啊？对，因为它有烤箱哎，变成是那个工厂了。有碳烤箱，碳烤箱哎，它有碳香味，超香哎，有，它有碳烤的味道哎。而且它不会很咸哎，对。而且我跟你讲，我已经帮大家准备好，准备好白饭了，它配白饭超搭的。有白饭，有白饭，对。我要，我要买，真的很好吃，这么多。我要买，吃到的时候跟你反应一样，太夸张了。我要买。怎么？哦，招待招待吗？配饭，对，因为它其实还是有一点点咸咸的。我要买，白饭刚好。买了，等一下一包多少？一包多少？配饭，我也想买，配饭超好吃，小朋友会很爱，对，小孩会很爱，甜味香味再升级，这个一片，这个我一片，因为韩国包的，不舍不得，因为韩国啊，它这个舍不得一口吃掉，这个很大的香味是来自于它的那个芝麻香、芝麻油，可是它不是用芝麻油，它是比芝麻油还要再高级的紫苏油，就是里面有满满的Omega， 所以吃到是有美味又有健康。哦，对，这个我要加二十，加二十，真的很好，对不对？我要买。那我们现在估的来看，好来看一下，团购价，原价，你的原价是一包的，原价是八包，哦，八包，那个价钱是八包，价钱，好，包一组。八包一组720，那我的八包团购价是多少？一包90啊，八包720，准备估价，正负30块钱，30块钱，正负30块，正负30啊。我猜八包卖480，正确。一枪毙命买4组，价钱是我可以你手的。你一猜480，然后一答对，然后外面人让。哎，来看一下是不是八八八八。太厉
冰可乐，三个月不会论掉的韩国好海苔，真好吃，谢谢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哪一个吃的、玩的、用的？用的，而且呢，因为今年这个我觉得非常符合今年疫情解封哦，连我自己团购这么多商品，我也觉得它很酷。机票对吧？不是，怎么会在这？我的解封不是为了买机票，飞机上面可以用的，飞机上可以用。有，来准备开箱。好，一二三，它是一件外套。对，它就是一个运动外套，看起来非常的普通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跟你讲，它的玄机就是，其实我平常就很爱穿这种运动外套。哈，那这个外套很特别，是其实我们就是旅行啊，不论你是坐高铁啦、搭火车啦，或者是我们讲啊，今年我自己就出国六七趟了。嗯，这件外套呢，你平常很冷的时候，你在比如说你可能去咖啡厅，或者是你运动，你在机上，我们到飞机，我们通常很多人旅行的时候会带着那个颈枕，对，但这个不用，它就是在这里呢。如果我今天累了，我在候机室，我就从这里。什么？跟救生艇一样。好好玩哦！然后我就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呢，我就这样子把它拉起来。哇，可以直接睡了，就它的包覆度好吗？非常好，哇，哎呀，非常好，你很扎实，你可以自己调整那个，你就是轻松一点，它就会比较软。那你想要很有支撑，你就把它吹薄。即使在颈枕模式下，还可以戴那个帽子吗？可以，你可以戴上，你可以戴上去再吹。哦，就会整个包，就是、它就会上面先带着，然后后面再会蓬起来。这件是我夏天穿的，因为我们冬天如果里头要穿比较厚，你就可以再买大一点的 size。对，然后你这个上面包的也可以比较遮更遮。而且这件是可以直接机洗，我洗过很多次了。机洗可以不能烘干？其实就自然晾干就好。然后你就是要洗之前要把这个吹嘴锁紧就好。可它在帽子里面，这个应该也是个机龟仔吧？机龟仔也是机龟，气球也不要，就是把机龟仔，而且它泄气超快的啊！就你下飞机，你稍微你一分钟内就泄气了。哦，哦，我听到，你以前怎么没有人想到这个？对啊，好聪明啊！我给你问，请问一下，另外一边还会不会有个吸管可以喝水？没有，要装哪里啦？会不会到后来，这航空公司那些空姐在示范的时候，示范完就到这，拿起来。主持人太会估价，制作单位快崩溃。这个你就买一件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讲到标准数字嘛。你看他已经生无可恋了啦。哈哈哈哈哈！现在吹风机要吹久了，快关了。会不会到后来，这是航空公司那些空姐在示范的时候，示范完就到这，拿起来。他就不示范那些背心，你就示范这个了，对，有可能啊。旅行的人特别方便，你就不用再多带一个外套，还要拎一个这样圆圆的东西挂在身上。然后如果是否小孩子的话，他这就当他枕头加就睡袋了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如果是那个办公室又可以保暖，上班保暖的枕头，上班族你就先把它吹起来之后，你反着穿。啊，他那颗就在前面趴着睡。哦，好吸引人！把这个东西穿戴以后，肿在前面，趴着睡。哦，抱着睡。哦，五弯枕。学生带去学校，因为现在可以带校外的外套，带去学校，他中午睡觉他就这样睡，就五弯枕。而且我们大家都知道，上飞机其实这样子的一个帽T是每个人几乎人人必备的。对，因为方便嘛，你要带下来遮光也行，你要保暖也行，拉高了当被子也够。所以这有时候。说那个风在头顶，其实也很冷，还可以当枕头，带颈枕又占空间。对，没错。这个坐长程飞机或长程需要走长途的时候特别好。真的，我自己每一趟飞机我出国都会带，然后我就是坐车坐很远，我都会放在车上。这我也会买，我买给我老公，就是很方便嘞。来，价钱。好哟，这叫做什么？睡眠一体棒，颈枕外套一体衣。哇哦，这名字取得好，原价。3280啊，3280，来误差正负是多少钱？对，便宜了。好，正负100元。好，林彦君最后压轴，三二好不好？要不要是这个八玉压轴？你刚那么厉害，我不还是先日落，压力不要这么大。八玉，哎，要就是八玉，我们这样过来，八玉你压轴，我压轴，我觉得蛮好，压力很大，好不好？你就中了。刚刚前面三样都你先，好，你玩的我们都没机会玩了。对不起，林彦君你先来。我觉得是1980。再高一点啊，
3500。2500，大户人家他买股份的，他原价3280，他3580。他说3280，帮你算个整数，2500。低一点，2500低一点，2200。2200再高一点，2280。再高一点我不管怎么猜都会在正负100内了。对，2400要开了吗？对啊，2480100以内啊。对啊，我们2500，这个你就买一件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讲到标准数字嘛。你看他已经生无可恋了啦，因为当吹风机2900都破光了。2480团购价不算太便宜，但是其实一般的有品牌的运动外套其实也是这个价格，然后它又加上功能性。对，它有别的颜色可以选吗？你说如果它有黑色、燕麦色跟灰色，我会买黑色。我也会买黑色。好，非常好，感谢可以的。哎呀，这个好用哎。根据天下杂志的报道啊，台湾团购的市值，你知道总产值多少？我不知道。120亿。哇哦，这惊人的数字啊，可以看得出来团购目前的盛行的程度啊。但即便呢团购的优惠很多，但在你手滑，加一，整个耳根子软，手滑，脑波弱，你要下单以前还是检视一下，到底自己是真的需要，还是只是一时的想要，对吧？理性消费才是王道，我都需要啊！你冷静，我都想要。祝福大家享受一下加一的快感啊！还是要理性消费啊！女王大人，下次再见 ，See you， 拜拜。快订阅未来中文台 YouTube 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。本节目特别感谢客补，再忙也有好起色。